重要，像那个 mid 有没有 mid， 然后这一个它第几个字，好向下拉这个row 会更新，那抓一个字嘛，然后再利用这个字去查，所以要查怎么查，用那个 call 去查 call， 然后查它，它就会跟你讲说内码的位置是在编号第几个，75就是大 K 啊，然后105就是小 i， OK， 那其实也不用把它想得太困难，反正它就是内码，内码就是它放的位置就对了。那里面一定不会有中文，因为美国人在设计电脑的时候，他根本不会想到别的国多国语系的这个问题，所以后来的话才有一个 byte 跟两个 byte 的问题，因为那中文怎么办？所以以前还要灌个倚天系统啦，如果在 DOS 很早以前哈，那一个 byte 不行，那边用两个 byte， 所以以前会有很多那个乱码的问题啦。啊，现在其实也会有，只是说这个问题慢慢得到解决，后来都用那个什么 UTF-8 嘛，就 Unicode 可以解决、哦、OK， 那最后把它加总就完成了。所以如果说啦、哦、顺便讲一下，其实像 这种东西啊，以后 Python 可以写， VBA 可不可以写，也可以写。像这个地方如果你要把它改写成 VBA， 只要跑五行程式就解决了，两行就是 for next， 就是回圈，一行输出这个，一行输出这一个，一行输出加总，那你就写完了。 OK， 所以以这一题来看，如果你们应该有学过 VBA 吧，哦啊，其实应该会写吧，五行就可以写完了。哦，所以我说学习不代表学会了，对，表示说你曾经经历过而已。OK， 好、哦，但问题会不会？其实说真的，业主最怕，好像你去上班最怕就是说，你好像都学过，但是你都没有学会，然后叫你做事好像也都做不出来，那就很有点麻烦的。所以尽量就是说，所以以这一题来看哦。像 Visual Basic 嘛，这个可能要自己开，这应该没有问题了、哦、然后你就是写一下，我把那个做完的结果秀一下一块。其实我刚刚大概把这个、哦、复制一个，其实 Ctrl 键、哦、拖拉加 Ctrl 多一个。然后如果说我今天不要用那个函数来做，我要把它改成用 VBA 来做，其实程式呢大概、哦、不多一行、哦、总共六行，因为最后要输出嘛、哦、就这样而已，这边空的对吧、哦、如果我把它输出最后就 OK 了，有没有？啊，其实怎么写的，道理很简单，跟刚刚那种逻辑一模一样，只是说你把它换个地方写而已。OK 哦，应该可以看懂吧？哦，这个程式我有把它贴到云端上哦，哦，在同一题补充里面，因为我想说顺便你们有学过，顺便教一下。那首先怎么写啊？第一个呢，也许你就先打一个什么？打一个哎，一个名称啊，因为它里面用中文名称也是 OK 的，所以你就打一个 sub， 然后哎，记得一定要放在 module 里面哦。先插入，按右键插入一个模组，然后写什么一个 sub， 按一个 enter， 里面的话做什么呢？因为你要跑几个回圈，有没有范围？有，总共有几个字你知道，所以你可以什么 for， 假设我今天哦跟他讲说 for 回圈，那不过跟那个 Python 不一样，它是 for i。等于哈，不要搞混了。等于哪一个第几个字？第一个字到最后一个字。那我怎么知道最后一个字是多少？用 len 嘛，刮胡去查一下这个储存格里面有几个。这个储存格就是 range 什么呢 ？range 的 A1， 对，你就跟他讲哦，你去帮我查一下里面。啊，他回来告诉你说哦，里面有七个字。所以1到 7， Enter 两下，打一个 Next， 啊，后刮胡忘记了，好，点两下， Enter Next， 然后他就帮你把这个回圈有没有跑一下，啊，一样按 Tab 啦，在 VBA 不用缩排没关系，但是我一定要缩排，这是习惯问题。如果你这个习惯养成，你写 Python 一样没有问题，因为都一样啊，只是说那个语法稍有差别。那第一件事情就是要把字切到这边，哎，怎么切到这边哈？你可以啊，这边的范围的话啊，它叫做输出写前面，这个叫 sales 储存格，哪一列呢？第 i 列嘛 ，i 的话从一嘛哈，第一列、第二列、第三、第四，啊哪一栏逗点 b，
依然，哦，然后等于什么呢？用 mid 去切嘛，跟刚刚一样 ，mid 刮弧，切什么呢？哎，切这个储存格里面的资料。所以这个储存格里面资料哦，那偷懒一下，把这个拿来复制啊，这个储存格里面的资料，然后逗点一样嘛，他问你说，那从哪一个字开始？从第 i 个字开始，因为 i 反正一二三，其实 i 等于就是刚刚那个 row 啦 ，OK， 就哪一个列，哪第几列的意思，要几个字，要么 lex 一个字，好，后括弧一下，那其实这个就是切割了，所以执行它有没有？游标放这边执行。切割出来了，那第二步就是要算它的内码，那怎么知道内码哈？其实也很简单，你就把输出到哪里，输出到 C， 所以你就是把这边改成那个 C 栏，然后输出什么呢？哎，那在 VBA 里面哈，你其实你可以打一个 VBA 点呐、啊，它会把所有的里面的内建的函数帮你列出来。那其实哈，它不叫 call， 它名称换了，它 ASC。OK 哈、哦、，ASCII 啦，哎，有没有 ASCII？OK、okay, 啊，如果你不知道说那个VBA 里面有多少方选，你就打 VBA 点就可以了。啊，如果你想要查这个怎么用，很简单，按 F1 就跳出来 ASCII 的相关说明的，有没有 ASCII 函数怎么用啊？底下都有讲。哦啊，另外你也可以往上拉，所有的函数都在这里，有没有？这边函数它的一些相关的。说明你可以点击，就在这边 F1 就可以了， F1 就 call help 啦。以前我们不管任何地方，反正不会就按 F1 就好了，它就会有说明出来哈、哦，啊里面会跟你解释，所以这个也许你可以看一下。然后我们就怎么样，再给它什么呢？给它那个储存格，哪一个储存格呢？就是这个储存格。那同样的列，不同栏而已哈、哦，所以把这个复制过来，改一个 B， 就是帮我去查一下。哎，这个里面的内码，并且帮我把那个内码的位置哦，返还丢回来到我的 C 栏底下，所以我再执行就 OK 了。那最后的话要把加总做出来，对吧？啊，加总很简单嘛，加总不就是怎么样，把这个 C 栏里面的东西累加累加放在 sum 就可以。那累加的话哦，也许我们名称哎给它一个 sum 的变数，等于 sum 加上什么呢？加上这个里面放的东西，所以我就这个里面放的东西就把这个复制过来了，这边复制一下 ，Ctrl 键按住拖拉哈，啊就是 sum 等于 sum 加上这个里面的资料，帮我存到前面去。那 VBA 特别说，我讲过哦，就是说哦，只能写这样哦，你不能写什么 sum 加等于有没有？如果你写这样哦，他看不懂。OK 好，所以特别说啊，其实是同样的道理啦，只是说不同的环境，它有不同的规则。反正这个就是重点，你就要知道在不同的环境底下写不同的东西就对了。OK 好，然后大部分其实原理原则一样啊，最后怎么样？把它输出到哪里？输出到这里，这里叫 C8， 所以你可以怎么样？把这个东西抠一个过来。改成这个叫 C8 等于什么呢？等于 sum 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样程式写完了，我把它 run 一下， OK， 这边就出来了。哎，有没有一模一样嘛，对不对？齁，那其实 Python 是不是也一样？也一样。所以待会我们只是说把同样逻辑从函数从 VBA 哎再到 Python， 所以对我来说齁，其实解决都一样啊，你只是换个环境，我只是有点像我把它转译一下了哈，换个地方啊。你说任何语言能不能做？任何语言都可以做，都一样在解决问题，只是说你用哪一种方法解决问题啦。就像说你今天要到一个地方，你是坐公车、骑车、开车，是吧？搭捷运啊，反正都能够到，反正都能够到得了，你用哪个工具都没有什么差别啦。OK， 就是工具嘛，只是说可能如果老板规定说，哦，你只能搭计程车，好、哦，那当然你就只能搭计程车啊，人家老板已经规定好了，哦，那不然如果老板不指定，你哪一个方法都 OK 啊，哦，所以这边的话，请各位哈，也许试一下，这个我只是说把同样的逻辑再翻译成 VBA， 那待会我们一样，如果我今天要用什么用 Python 来写的话，那我该怎么写？哦，啊，逻辑也许想想看，哎，同样一定会有回圈，
同样一定会把每个字抓出来，同样要切一切之后输出累加。OK， 好了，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。不过以这一题来看，真的在 VBA 里面写，有时候因为 VBA 的好处就是上面已经可以存一些资料，相对于 Python 好像会简单一些些，因为它有一点 Excel 的那个优势存在，它可以暂时就存资料，就像串列一样，像那个Excel 里面直接就有个清单啦，可是在 Python 里面变成你一定要先把字串变成一个串列才能够做处理，这个可能就比较麻烦一些些。